每年公公告都要调薪水咯，那是讲私校也要调薪水，教育部会补助本身甲学术研究加起的七成。按个国教工会就指出讲，制造型公司害老师薪水脱高，要求教育部要专业补助，有赶快台务。教育部鼓励私立大专113年来调薪，老师本身4%，助理教授以上学术研究费15%，那是有安尼做补助70%。也毋过国教工会指出，前两届军公教调薪，教育部嘛是予学校家己决定，结果111学年度101间私立大专有42间整体薪水是比公立学校标准较低，占要挖42%。可以想见，在明年如果这个学生研究费调涨15%的话，其实这样的一个差距，应该会有更多的私立学校他是不愿意跟进。私立大专老师薪水甲公立的来脱钩，嘛因为薪水的差别待遇，互人才流动干那一个方向。工会理事长南华大学副教授周平的真济同事拢去公立大学，也是中研院。而这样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学生的受教正义是受到侵害的。为什么私校学生没有资格、没有权利，接受优良教师的教导呢？恶化公司的差距哦，反而跟就是政府补贴私立大学的学生的学杂费的方向是相反的，那非常的可惜哦。公私立大专老师的待遇应该同款，工会是发起人数有超过80间以上公私立学校，超过500位老师来加入。工会强调，教育部是编8.6亿来补助70%，那是专业补助，干那需要12到15亿。立法院教委会委员黄昏嘛表示，每年都有上只新闻，也毋过主管伊是要求教育部来针对改善私立学校薪水的问题提报告。记者小新志明台北报道。